MV 梦幻的感觉哦。小姑娘在教室练歌，压力山大呀。当他沉浸在摇滚巨星的光环中时，我说这位奶爸，在家就好好带孩子，唱歌的事儿咱先搁一搁。多么痛的领悟，你曾是我的全部，只是我回首来时路的每一步。当他沐浴在自己撕心裂肺的歌声中时，有什么好领悟的，我连呼吸都不需要。前辈曾经说过，澡堂有风险，唱歌需谨慎呢。